在云南的傣族森林里，母女俩开启了寻找美味鸡枞的旅程。这片森林是大自然的宝库，鸡枞就是其中珍贵的宝藏。妈妈经验丰富，带着我仔细搜寻，我好奇的东张西望，不放过任何角落。终于在一处草丛边，我们发现了几株鸡枞，俊带小巧，颜色与土地相近。妈妈小心挖出鸡枞，心里想着把这些拿去街上换点钱，补贴家用。这次寻找鸡枞，不仅是为了美食，更是为生活努力的温馨故事。看看妈妈如何徒手挖鸡枞，妈妈说这株鸡枞可能是今天早上刚刚才出土的，十分新鲜呢。妈妈说，拿到鸡枞后要轻轻地把土盖回去，再用树叶盖起来，这样别人就不容易发现。下次再来的时候，说不定还会有新的鸡枞长出来哦。我们继续在山林间寻找鸡枞，没一会儿就看到了几朵开伞的鸡枞，它们像一把把精致的小伞，静静地立在草丛中，好看极了。送给大家一个小秘密，别笑话我哦。这次跟妈妈进山，我自己只找到了这么一朵鸡枞，但我可开心了。除了找寻鸡枞，我们还有意外惊喜，发现了2朵奶浆菌。又发现了红菌，长得可好看了，颜色鲜红鲜红的，我超爱吃红菌，炒着吃可香了。今天就打算把找着的红菌炒来吃，光想想都流口水了。这次去山林，不光玩得开心，还能吃到美味，太值了。家人们，我们发现了鼻涕果，我们傣族这边挺喜欢吃的，有时会凉拌直接吃，不然就拿来煮双花菜，特别开胃。大家有吃过鼻涕果的吗？或者知道其他吃法吗？快来分享呀！瞧，妈妈直接剥开鼻涕果就吃，这个东西挺酸的，但妈妈吃得很开心。我今天有个新奇的发现，但我完全不知道它叫什么。有人认识这种果子吗？今天倒霉死了，被一只洋辣子叮了，那疼简直没法说，火辣辣的。大家要是遇到这玩意儿，可都躲远远的。今天满载而归，回去路上我发现我们这边的山林真是美极了，尤其是今天那一缕阳光透进山林，真的特别好看，整个山林都像是被点亮了一样，让人陶醉其中。到家了，妈妈把背篓放下来，然后把鸡枞拿出来。妈妈说鸡枞我们拿去街上换点生活费，红菌则是我们今天的主餐。我们今天就吃炒红菌，红菌要先下锅炒，把汁逼出来后再接着炒。接下来我们炒花椒，在炭火里面炒花椒特别香，炭火的温度能让花椒的香味更好的散发出来。把炒好的花椒放进冲桶冲一冲，这时候红菌已经出汤汁了，先让红菌吸收汤汁，然后再继续炒，让它炒干一点。炒红菌少不了大蒜跟小米辣，锅里放油，油热后倒入小米辣、花椒和大蒜，最后倒入红菌翻炒，盐巴、味精。红菌一定得炒到熟透，不然会有中毒风险哦。这道菜已经炒好了，妈妈最后放了生姜叶来提香，那味道瞬间就不一样了，超级绝可惜。那个画面我没拍到，家人们煮红菌的时候也可以试着放一点，相信我，味道真的很棒，会给这道菜增添独特的风味哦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喽，喜欢的话点赞关注，咱们下次再见，还有更多美食分享哦。